大家好，欢迎收看权威发布。今天上午十点，国务院台湾事务办公室举行记者会，就两岸有关问题回答记者提问。发布会马上开始，我们来看现场的情况。欢迎大家参加今天国台办的新闻发布会，我们现在开始提问。来，这样说。谢谢发言人。人民日报记者提问：党的20届三中全会胜利举行，请问在对台工作中如何贯彻落实全会精神？谢谢。7月15日至18日，中国共产党第20届中央委员会第3次全体会议在北京胜利召开。这次会议是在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强国建设、民族复兴伟业的关键时期举行的一次非常重要的会议。会议紧紧围绕推进中国式现代化这个主题，擘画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战略举措。会议审议通过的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是指导新征程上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的纲领性文件，为中国式现代化提供了强大的动力和制度保障。党的20届三中全会明确了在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程上推进两岸关系发展和祖国统一大业的目标任务，也为对台工作高质量发展带来难得机遇，开辟广阔空间，具有重大意义。我们将全面贯彻党的20届三中全会精神，切实把全会精神转化为推进对台工作的强大力量，完善对台工作机制，完善促进两岸经济文化交流合作的制度和政策，深化两岸融合发展。我们将深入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和党中央对台工作决策部署，坚定维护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牢牢把握两岸关系主导权和主动权，坚决粉碎台独分裂行径和外来干涉图谋，坚定推进祖国统一进程。好，下一题，来上号。发言人您好，接着这个20届三中全会的提问，就是刚刚您提到了这次会议紧紧地围绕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主题，擘画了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的战略举措，想问发言人，这将为两岸融合发展以及台湾同胞共享中国式现代化的机遇提供哪些新的机遇？谢谢。党的20届三中全会审议通过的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共提出了300多项的重要改革举措，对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作出系统部署。这将为中国式现代化提供强大动力和制度保障，也将为台胞台企扎根大陆发展创造更好条件，开辟更广空间。我们将全面贯彻落实党的20届三中全会精神，切实把全会精神转化为对台工作的强大力量，促进两岸经济文化交流合作，深化两岸各领域融合发展，让台湾同胞率先分享中国式现代化的发展机遇，共享祖国大陆发展进步成果，坚持把高质量发展要求贯穿在两岸经济及各领域交流合作融合发展的全过程，始终尊重关爱造福台湾同胞，持续完善增进台湾同胞福祉的制度和政策，扩大两岸民众的受益面和获得面，拓宽两岸交流合作领域和渠道，为台湾同胞特别是台湾青年来大陆学习生活就业创业提供更多便利，推动在交流、交往、交融中筑牢中华民族共同体意识，守护中华民族共同家园。好，下一题，来，严斌。谢谢发言人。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国广记者提问：党的20届三中全会胜利举行，民进党当局对此说三道四，
并称将密切关注相关文件，评估可能影响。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党的二十届三中全会是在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强国建设、民族复兴伟业的关键时期举行的一次十分重要的会议。会议审议通过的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是指导新征程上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的纲领性文件，为中国式现代化提供了强大动力和制度保障。国家强盛、民族复兴与台湾的前途命运息息相关，我们将坚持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思想，一如既往地尊重、关爱、造福台湾同胞，同台湾同胞率先分享中国式现代化的发展机遇，共享祖国大陆发展进步成果，不断完善增进台湾同胞福祉的制度和政策，不断增强台湾同胞的获得感、幸福感和荣誉感。连日来呢，在大陆的台胞台商高度关注并热烈讨论三中全会有关的决定，表示深受鼓舞、倍感振奋，对大陆的未来有了更清晰、积极的预期，也对扎根大陆发展充满信心和期盼，期盼共享大陆的重大机遇，与大陆的企业携手合作，参与两岸融合发展。我们坚信，随着中国式现代化的全面推进，随着越来越多的台湾同胞参与进来，广大台湾同胞和台湾企业的发展空间会更广，机遇会更多，舞台会更大。好，下一题。我们来。谢谢发言人。中国台湾网记者提问：第七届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日前成功举办，请发言人介绍取得了哪些成果？谢谢。7月6日至12日，第七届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在浙江杭州、宁波、金华、丽水等地举办。中共中央台办、国务院台办主任宋涛、中共浙江省委书记、省人大常委会主任易炼红和中国国民党前主席、中华青雁和平教育基金会董事长洪秀柱出席论坛开幕式并致辞。两岸有关方面嘉宾、各界青年代表等1100余人相聚一堂，围绕同心同行共创未来的主题，分追梦、筑梦、圆梦等三个篇章交流沟通，凝聚共识，取得积极效果。在两岸青年热情参与和各界的大力支持之下，本届论坛规模创下了历届之最，有700多名岛内的青年前来参会。论坛在浙江多地开办了非遗文化、电商直播、影视文化、美丽乡村、科技创新等五大主题的研习营，开展共济、宣扬黄帝等活动。两岸的青年同吃、同住、同行，加深了了解，增进了友谊，共同感受中华优秀传统文化的深厚底蕴，共同体验大陆经济社会发展的蓬勃活力。论坛期间，浙江省发布了助力台青来浙江发展的若干措施，包括提供实习就业岗位，在安家立业等方面给予支持，加快在浙江台青创业就业基地建设，帮助台青在浙江创办科技企业等，积极为广大台湾青年来浙江发展创造优良的环境，提供有力的保障。我们将深入贯彻落实习近平总书记致第六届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贺信精神，持续办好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等交流活动，促进两岸青年互学互鉴、交流交心，把握历史大势，坚守民族大义，积极参与两岸交流合作融合发展，为推动两岸关系发展贡献青春力量。好，下一题。谢谢发言人。海峡之声记者提问：民进党当局在今年岛内汉光40号演习中发布所谓飞弹、火箭攻击台特定地区威胁警告，岛内许多公庙被要求签订弹药预囤点支持协定书，引发恐慌和质疑。有舆论指出，民进党当局是在跟随美国指挥棒强化所谓的全民参战、焦土作战。请问您对此有何评论？谢谢。
民进党当局极力的贴靠美方，一意孤行，加紧意外谋独、以武谋独，导致台海紧张动荡，严重的威胁台湾同胞的安全福祉。他们渲染所谓的大陆威胁，大肆挥霍台湾老百姓的血汗钱购买美国武器，千方百计的迎合美国，一步一步将台湾绑上台独的战车，裹挟台湾民众当台独炮灰。越来越多的台湾民众对此是有强烈的反对和不满，他们充分认识到以美只会害台，以武谋独更是绝路一条。民进党当局应当放弃以武谋独、意外谋独的企图，停止把台湾带向兵凶战危的险境。好，下一题。来，把话。谢谢发言人。总台 CGTN 记者提问。美国学者葛莱仪日前发文称呢，就是建议美国政府鼓励两岸建立可靠的所谓秘密的沟通渠道，以避免误判。那台陆委会说呢，两岸沟通协商机制已经非常完整，两岸要不要沟通都在大陆一念之间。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众所周知，九二共识是两岸沟通对话协商谈判的政治基础。民进党当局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拒不承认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是造成两岸制度化沟通协商停摆的根本原因和症结所在。只要承认一个中国原则，回到九二共识的政治基础上来，两岸对话交往便不存在障碍。需要指出的是，台湾是中国的台湾，解决台湾问题是两岸中国人自己的事情，不容外人智慧。好，我们下一题。谢谢发言人。香港经济导报记者提问。我们注意到2024海峡两岸台北夏季旅展近日举办，大陆有12个省派员百余人参展，吸引众多台湾民众关注，请介绍有关情况，谢谢。为了深化两岸旅游交流合作，更好地向台湾同胞宣传推介大陆的旅游资源，大陆有12个省份旅游业界代表155人参加了7月12日至15日在台北举行的2024海峡两岸台北夏季旅展。旅展的大陆展区设立了75个展位，举办了90场各具特色的文旅推介会和28场的文艺表演，推出了跟着影视剧去旅行，让台湾民众借助热播的电视剧《我的阿勒泰》领略新疆的美景，设置了中华传统服饰汉服体验拍照区，让台湾民众能够近距离感受传统文化的美。台湾民众在大陆展区观看表演、参与互动、品尝美食，深入地了解大陆旅游业态发展的新样貌。很多民众，特别是手来族的民众表示呢，希望尽快有机会能来大陆参观旅游。海峡两岸台北夏季旅展自创办以来，已经成为两岸旅游业界互通互信、共享资源的重要的平台，为深化两岸旅游交流合作发挥了积极作用。我们热诚地欢迎广大台湾同胞多来大陆走一走、看一看，将持续为台湾民众来大陆旅游创造更好的条件，提供更好的服务。好，下一题。来，卢强。谢谢发言人。东南卫视记者提问。中共中央国务院关于支持福建探索海峡两岸融合发展新路、建设两岸融合发展示范区的意见提出，支持闽台两地中小学校加强校际交流，开展棒垒球等青少年特色体育项目合作。那请问这方面目前有哪些进展？谢谢。为了贯彻落实这一份意见的要求，今年1月，福建省有关部门联合出台了《福建省闽台棒垒球区域发展中心创建与管理办法》，提出实施棒垒球推广工程，以此带动棒垒球等青少年特色体育项目合作，并取得了阶段性的进展。一是以闽台联合组队的方式成立了福建省棒球队，并参加中国棒球联赛。二是搭建1+4+10闽台棒垒球区域发展体系，作为各地棒垒球项目推广普及的主要载体，包括1个省级中心、4个高水平的比赛场地、10个地市中心。
在此基础上，按照每年100所，推动全省至少300所以上中小学开展棒垒球项目。三是打造海峡两岸体育嘉年华等闽台体育交流平台，广泛开展两岸赛事交流和民间社台交往，闽台体育交流保持热络的势头。那么在8月4号到11号，两岸的有关机构将在福建省连城县共同举办以青春之棒筑梦未来为主题的2024年东森杯海峡两岸连城青少年棒球邀请赛暨第5届海峡两岸连城青少年棒球文化节，届时将邀请两岸8支青少年棒球队参加赛事等交流活动。那我们也欢迎媒体朋友们前去关注报道。好，下一题，方浩。感谢发言人。海峡卫视记者提问：大陆有关方面今年4月宣布，平潭到台湾的海上客运直航复航后，恢复福建居民赴台团体旅游。台陆委会近日就此称，两者应单独考虑，且不接受交换条件。陆委会副主委梁文杰称，平潭航线需不需要继续存在，有没有需要恢复，目前还是单独考虑。那对此发言人和评论，谢谢。平潭至台湾海上客运直航航线是往来两岸的重要的交通方式。2011年11月，平潭至台湾海上客运直航航线投入运营，承担了交通往来的客货两岸滚装船海峡号，具备世界先进的航运技术和严格的安全管理，到2020年2月停摆，累计运送旅客99.4万人次，其中台胞44.3万人次，占了44.5%，为两岸人员往来发挥了重要作用。那么从平潭到台中海上客运直航只需要2到2.5个小时，从平潭到台北需要2.5到3个小时。依托这个海上直航航线，平潭到台湾就可以实现一日工作生活圈。尽快恢复平潭至台湾海上客运直航航线，将极大的方便福建居民到台湾旅游，也同时便利台湾民众来福建交流，将为恢复台湾居民，将为恢复福建居民赴台团体游创造有利的条件。这是回应两岸民众需求、便利两岸民众往来的利好的举措。民进党当局歪曲事实，不断找借口阻挠两岸交流，搪塞岛内民众，是漠视和损害两岸同胞的利益诉求，不得人心。好，下一期来。谢发人厦门卫视记者提问：近日有个别的岛内媒体报道称，大陆海警双标执法，威胁恐吓并驱赶台湾渔船，而对大陆3无渔船却是视而不见，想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有关的报道完全是歪曲事实，别有用心。目前呢，正处于伏季休渔期，海警部门依法执法，维护相关海域渔业生产安全、海洋渔业资源和生态环境。某些持特定立场的媒体、岛内媒体企图通过歪曲抹黑、编造谎言恐吓台湾渔民，挑动两岸敌意对立，不会得逞。我们也希望台湾同胞，特别是台湾渔民朋友，擦亮眼睛，不要蒙骗。好，下一题，我们海涵。发言人好，中评社记者提问：台陆委会主委邱垂正日前受访称，大陆通过军事威吓、经济胁迫、法律惩治等方式威吓胁迫台湾，要求接受一个中国原则，是两岸关系紧张疏离的主因，更是台海现状不安的主要根源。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相关言论完全是罔顾事实、颠倒黑白。我们始终尊重、关爱、造福台湾同胞，始终积极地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融合发展，始终致力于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当前台海形势紧张动荡的根源在于民进党当局拒不承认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顽固坚持台独立场。
大家看到赖清德上台以来不断地进行台独挑衅，制造两岸敌意对抗，破坏台海和平，损害同胞福祉，严重的挑衅一个中国原则，对此我们坚决反对，必须反制，必须惩戒。岛内有民调结果显示，大多数台湾同胞是希望乐见两岸恢复交流，降低紧张，这再次表明要和平、要发展、要交流、要合作是岛内的主流民意。我们奉劝赖清德当局顺应民意，认清形势，放弃抗中拒统、意外谋独的幻想，任何挑衅一个中国原则、分裂国家的行径都必将失败，任何阻挠两岸同胞交流合作、制造两岸对立对抗的图谋都必将落空。好，下一题，我们第二排的女生。深圳卫视记者提问：台立法机构日前决议要求民进党当局解除禁团令，台湾旅游业界也呼吁尽快松绑。民进党当局称，仍将视两岸互动情况滚动检讨现行政策，同时希望大陆相向而行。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岛内民意代表机构通过解除禁团令相关决议，符合广大台湾同胞和岛内旅游业界的共同期待。民进党当局罔顾民意和岛内业界的诉求，迟迟不解除禁团令，是在粗暴地剥夺台湾民众的正当权益，严重侵害台湾旅游业界的利益。希望民进党当局顺应民意，以实际行动推动恢复包括旅游在内的两岸各领域的交流合作。好，下一题，我们第二排男生。谢谢发言人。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台海之声和看台海新媒体记者提问：近期一些外国在华博主发明的网络热词 City 不 City 走红社交媒体，还火到了台湾。 City 不 City 在台湾青年的演绎下成了表达对大陆喜爱的好感词，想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中国政府为了便利外国人出入境，促进国际交流与合作，实施的签证便利化措施，让世界看到了高质量发展和高水平开放的中国。那么相较于外国朋友，其实我们的台湾同胞到大陆旅行是更为的方便，持五年期有效台胞证就可以随时的免签注过来，用台湾的手机号、银行卡可以绑定支付宝或微信等应用软件，在大陆吃住行玩畅通无阻。我们欢迎并期待台湾同胞，特别是青年朋友们到大陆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你只要有一张机票、一个背包、一部手机，就可以打卡大陆各地的美景，体验各地的风土人情，感受中华灿烂文化，品尝特色美食小吃。来大陆走走看看，大家会发现大陆是真实的、立体的、可爱的，会发现大陆同胞是善良的、热情的、好客的。只要来过一次，一定呢会意犹未尽，还想再来，一来再来。谢谢。我们微微。谢谢发言人。凤凰卫视记者提问两个问题。第一个，赖清德日前在民进党的全代会上致辞，称台湾必须捍卫自己的主权，了解自己的文化和历史。这次演讲大家比较关注的是他全程使用闽南语进行演讲。另外，近日台湾的教育部门使拟将闽南语语言能力认证考试更名为台湾台语语言能力认证考试。请问国台办对两个事项有怎样一个评论？第二个问题是，美国总统的候选人特朗普团队最近是多次谈到了台湾的议题。特朗普是称台湾要给美国付保护费，另外也有一些参谋人员是谈到要求台湾将军费提高到生产总值的5%等等。请问国台办有怎样的评论？谢谢。先回答第一个问题。这是民进党当局处心积虑搞去中国化的又一出闹剧。台湾乡亲讲的闽南语客家话和福建广东乡亲讲的闽南语客家话是一样的，是汉语在长期历史中形成的地域性的分支或变体，由福建、
广东地区的先民带到了广东，带到了台湾地区。大意就是闽南语，古早时啊，为福建传过台湾，两边拢买通。那么台湾乡亲讲的客家话呢，是从几百年前广东传到台湾，两边讲起来是一样的，都是同的省。民进党当局企图在方言名称上做政治文章，完全是自欺欺人。无论他们怎么折腾，都磨灭不了台湾社会的中华文化印记，淡化不了台湾同胞的中华民族意识。我们再回答第二个问题。我们相信岛内民众已经看得非常清楚，美国永远奉行所谓美国利益优先，台湾呢是不会成为例外。民进党当局甘当棋子，顽固依美谋独，无原则无底线的贴靠迎合外部势力，在卖台害台的邪路上一条道走到黑，棋子最终只会变成弃子，把台湾推入险境，给台湾同胞带来深重灾难。好，下一题，我们第三排。谢谢发言人。北京日报记者提问：海基会副董事长兼秘书长罗文嘉日前称，有100%善意推动两岸交流。他本人到金门参加金夏泳渡公开赛等，都是在释出善意。他说，如果始终得不到回应，也会累，累了，时机错过了，就可惜了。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100%的善意更需要100%的行动，关键是要坚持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九二共识，核心是对两岸同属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基本事实有共同的认知。我们将继续致力于促进两岸经济文化交流合作，深化两岸各领域融合发展，完善增进台湾同胞福祉的制度和政策。我们先后宣布恢复接待台湾居民来大陆团队游，宣布大陆居民赴台旅游的相关安排，这是善意回应台湾民众和旅游业界的期待。我们出台政策文件，推动建设福建两岸融合发展示范区。遗憾的是，民进党当局对这些不仅没有给予善意的回应，反而持续的粗暴恐吓阻挠台湾民众来大陆交流，严重损害台湾民众利益，不得人心。好，下一题。谢谢发言人。总台台海之声记者提问：正值暑期，两岸青年交流活动在大陆各地接连登场，首先请发言人简要介绍一下相关情况。另外呢，尽管民进党当局刻意将赴大陆及港澳地区旅游警示提升为橙色，但是呢，广大的台湾青年不惧恐吓，踊跃地参与两岸交流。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所以你是问了两个问题哈。我先回答第一个问题。两岸同胞呢是一家人，应该常来常往，越走越近，越走越亲。近期两岸青年交流交往的热情是持续的高涨，广大台湾青年踊跃参加两岸的各项交流活动。7月3日，2024两岸青年峰会在北京开幕，数百名台湾青年参加了实习就业推介会、金台青年生活节、两岸青年数字音乐月等系列活动。同日，全国台联第21届台胞青年千人夏令营开营仪式暨两岸青年联欢晚会在福州举行。7月8日，第7届海峡两岸青年发展论坛在浙江杭州举行，刚刚已经跟大家通报过了，有1000多名台湾青年参加了非遗文化、电商直播、影视文化、科技创新等论坛的系列活动。7月21日，2024两岸企业家精英峰会暨两岸青年实习就业创业研讨会在江苏昆山开幕。该活动呢，旨在搭建连接两岸青年情感与事业的桥梁，为台湾青年来大陆发展提供更多的便利。7月23日，2024海峡两岸青年文化月在江苏苏州开幕，2000多名台湾青年在苏州展开了戏曲之旅、文艺之旅、诗词之旅、寻味之旅、乡村之旅、创新之旅。
参与夜市游园、两岸美食节、汉服体验、书画采风、昆曲溯源、体育嘉年华、青年动画周等将近四十场的系列活动。就像文化月主题曲《青春的海》所唱的那样，同一个梦想，无限的未来汇成我们青春的海。我昨天还听说呢，有一把这个可以删除烦恼的蒲扇成为了昨天文化月开幕式现场最受欢迎的纪念品，既给大家带来了清凉，又带来好的心情。所以呢，这个夏天，海峡两岸会见证一批又一批的青年同心同行、携手打拼的朝气和力量。许多台湾青年第一次来到大陆之后，亲眼目睹大陆经济社会的发展成就，亲身的感受大陆同胞的热情友善，深入体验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是获得了多方面的启发和收获。两岸的青年在交流中交心，在交往中增信，共同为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融合发展注入青春活力和强大动力。我们欢迎更多的台湾青年以各种方式参与两岸的交流合作、融合发展，与大陆青年携手并进，共享发展机遇，共创绵长福祉。那我们需要指出，台湾民众来大陆旅游交流的意愿是非常强烈的，岛内业界也一直呼吁民进党当局尽快地解除台湾旅行社组团来大陆旅游禁令。我们希望民进党当局顺应民意，停止粗暴恐吓台湾民众来大陆旅游交流，停止损害台湾民众和相关业者的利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台独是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威胁，是导致台海兵凶战危、社会撕裂对立、民众利益受损的祸根乱源。依法惩治极少数涉毒言论恶劣、谋独活动猖獗的台独顽固分子，是维护台海和平稳定、切实保障台湾同胞利益福祉的应有之义和必要之举。大陆方面发布实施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司法文件，针对的是极少数的台独顽固分子。民进党当局慑于司法文件的巨大压力，故意将广大的台湾同胞同极少数台独顽固分子混为一谈，企图拉无辜的民众为台独垫背，抹黑司法文件，煽动两岸对立，阻碍两岸交流，这严重侵害广大台湾同胞的正当权益。民进党当局的险恶用心和欺骗伎俩已经被越来越多的台湾民众所识破，所以大家看到了一批又一批的台湾同胞踊跃地来大陆参访，以实际行动表明积极参与两岸交流、支持两岸关系发展的愿望和决心。我们热忱地欢迎和支持广大台湾同胞通过各种形式参与两岸交流合作，为两岸关系发展注入信心和活力。谢谢。来，我们第三排。谢谢发言人。湖北广电记者提问。那据台媒7月11日报道，美国在台协会新任处长古立言日前与台当局领导人赖清德会面，重申美国对台湾的支持，并称这符合美国长期以来的一中政策。而台媒注意到，古立言一中两字在赖办的新闻稿中被消音了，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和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民进党当局这种自欺欺人的做法是非常可笑的，充分暴露了其鸵鸟心态。好，下一题。来，第四排的女士。谢谢发言人。南方日报南方家 GDTV 记者提问。台媒报道，有岛内民众在网上发布一段视频，显示其在桃园机场搭乘飞机到上海时，候机期间被陆委会人员征询填写相关信息。有岛内网友评论，民进党此举是制造恐慌加监控，请问发言人对此有何评论？谢谢。民进党当局这种做法完全是政治操作，他们为了谋求政治私利、罔顾民生需求和民众福祉，以各种借口通过各种方式干扰阻挠两岸交流。
他们之所以这么做，是害怕两岸同胞走近走亲，害怕台湾民众了解大陆的真实情况，害怕其精心编造的谎言被戳破。来过大陆的台湾民众都非常的清楚，大陆完全不存在所谓的旅行风险。民进党当局恐吓民众的伎俩是唬不了人，也拦不住人，只会加大民众对绿色恐怖的反感和反对。好，下一题。郑璐，范人您好，台湾联合报记者提问，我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就是两岸原定今天在金门，就是就2月14号的金厦的帆船的事件进行协商，然后可能会签署一些协议。那因为是凯米台风的原因，所以现在延期了。所以想请问说，陆方能不能介绍一下可能延期的日期，还有这一次原定要进行谈判的进展，是不是会达成哪一些进展跟共识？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台北上海双城论坛的话传出可能即将在8月举办，那台北市政府之前就曾经表示说今年会邀请上海市长龚正来台，但是目前就是两岸双方都还没有确定的讯息发布，所以想请问陆方能否介绍更多有关于双城论坛举办的讯息，谢谢。第一个问题，目前正就此进行沟通，希望能够妥善协商解决相关问题。第二个问题，我们一贯支持并积极推动两岸交流合作，愿意与台湾各政党、团体、县市及各界人士，在坚持九二共识、反对台独的政治基础上加强交流沟通，共同反对民进党当局干扰破坏，促进两岸人员往来正常化和各领域交流常态化，造福两岸同胞。下一题，乙方。谢谢发言人，东森新媒体 ET Today 第一次提问，还是想延续2014金厦海域帆船事件，因为台湾方面也说，原本就是今天台湾跟大陆这里要在金门这边重启协商，但因为台风的关系延期。那这起事件其实也周旋5个多月了，我们是否可以解读现在确实是重新进入了协商？那再来，因为其实两岸相关人员也做了很多努力，所以国台办是否能透露？这一次促使双边这个重启谈判，或者是现在的初步的共识的关键原因是什么？那另外，原本要前往金门协商的陆委会主委梁文杰也到了金门了。那外界也解读，这样是否算两岸官方初步恢复了这个谈判的共识？那请问发言人如何评论？谢谢。我想大家应该已经看到公告，就是受今年第三号台风格美的影响，7月24日，五通客运码头下金航线全天停航。我们希望就此呢保持沟通，妥善解决相关的事宜。至于你谈到这个陆委会的这个相关的做法，我们刚刚已经说了。只要承认一个中国原则，回到九二共识的政治基础上来，两岸对话交往才不存在障碍。来最后一排。范人你好，台湾中央通讯社的提问，晨读22条发布之后，想请教发言人，涉台部门是不是有收到台商或是在中国大陆工作或是居住的台湾民众的一些反应？因为台湾这边曾经不止一次的特别强调，这项司法文件针对的是极少数人，不涉及广大台湾民众，但是台湾一直在反复的强调，是不是跟这边的人就是在这边的台湾民众有一些譬如说担心的反应有关？谢谢。大陆方面出台惩治台独顽固分子的司法文件，的确呢，很多台胞台商是高度的关注，也热烈的讨论。概括一下呢，在大陆的台胞台商对司法文件呢是大致持2种态度：一是认为出台司法文件表明了大陆方面惩治台独顽固分子的坚定决心，未来台独顽固分子必将为他们的犯罪行为付出代价。
能够有效地遏制台独分裂势力对违法分子进行严厉的打击，形成震慑，同时呢，也给了他们回头是岸的机会。好，由于时间原因，今天的权威发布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再会。